没有人希望自己的家园会发生战争，然后也没有人希望自己会成为难民。那我必须说，这真的是一个就是很大的悲剧，就是你必须被迫就是成为难民。叙利亚多年来战火频仍，因缘机会下 Summer 参与了一个纪录片的拍摄，来到土耳其和叙利亚边境，认识许多在工作坊从事手工艺的妇女，被他们的生命经历所感动，因而开启了合作之路。除了经济上的支持外，更希望给予妇女们一颗安定的心。在工作坊中，因为他们会跟很多其他的同伴一起聚在一起，然后这其实对一个流离失所的群体来说就是一个很大的帮助。他们会去回想一些过去比较快乐的事情啊，然后或者是彼此扶持啊，就是互相鼓励，就是在虽然在异乡，可是我们就是聚在一起这样。然后另外就是大家也在彼此工作的当中，就是看见对方有不一样的改变，然后对生活也有更多的想法。然后我觉得就是可以感觉他们的身心状态至少就是可以比较稳定，然后比较健康的，而不是就是很容易被打击到，然后因为大环境的压力可能就一蹶不振这样子。妇女制作的饰品会放在登陆土星土耳其咖啡店寄卖，其独特的形状及材质往往都会让用餐的顾客非常感兴趣。我觉得他那个 slogan 放就是 drop earring but bounce， 对，然后它的整个产品的一个设计，从它的一个形状是一个水滴状，然后符合我们就是滴下一个和环吧，而不是一个炸弹这样子。对，就是一个很我觉得很有启发性的一个 idea 这样子，几乎真的是在市面上完全看不到这样子的东西。为了让更多台湾人能接触到难民议题， Summer 将产品融合台湾元素，吸引国人注意之余，也在无形中促成了文化交流。我们在2018年的时候开始就开始推出台湾系列，就是我们去交流一些我们这边比如说台湾的特色啊，或是一些名产小吃，我们一起讨论要用什么配色，然后要用这个地方要怎么设计。那比如说像珍珠奶茶，它就有做一个就是这样子的耳环，对，然后推出来的时候就我觉得台湾客人都觉得很惊喜，或者是他也愿意更因为这个手工艺品，然后他也愿意更想要了解更多，就是他们的生活环境啊，或是他们现在生活的如何。